你虽然管区团队甲环保署官员是提出资料数据甲检验的机器，来说明这地震重金属含量，也个污染程度，拢有符合国家标准。立考学乡长林铁林也再三来解释，两乡内本所掩埋场来处理地震扩张，但是出席说明会乡亲也是真袂放心。除了提出外县市案例来表达因的烦恼以外，即几天风台要来了，这地震污染的预防工作是不是有做好，也成为乡亲关心的重点。靠后乡的分油产业即处受到真大冲击，环保署县政府官员下乡来澄清，地震处理完全符合国家安全的标准。目前经过咱初步的调查、初步的研究，所有目前分所谓媒体报道的分油啊是甲空包弹水球的空包弹这完全参咱的地渣要画上等号，这是绝对无可能的。为了要协助解决婚姻观的粪扫问题，靠后乡长嘛解说利用乡内粪扫掩埋场来处理地渣的扩张。嘉义县政府发文哦，婚姻县政府，伊甲咱讲吼，你粪扫车来，阮都臭烧烧嘞，阮毋是甲你讲好啊吗？地渣你爱家己载倒去，你是因为有答应阮讲。粪扫烧烧，地渣你要载对，我才要甲你烧粪扫的呢。我你只靠这边好，我嘛无爱啊。但是乡民表示，政府讲地渣无毒，让因真袂放心。从早起讲几波，拢讲无毒，无毒无毒，无毒是要拆我老厝啊！到即阵啊，搁风飞沙来飞，到即阵啊，什么物件安尼乱七八糟，杀人做东，杀人个执政，迄不管。问题是今仔日阮后厝啊庄，为什么会去受害者？随后，证人前往位于靠乡后厝村的粪扫掩埋场来回勘。乡民表示，风台将来袭，因这个防范地渣污染外泄的工作是毋是有做好呢？叫阮查查哦，无这即阵无你这后摆迄款的事实，你是要叫安怎话？你真捌对地里只有啥物？土地伫咧遮。我希望讲吼，咱政府机关就是甲遮，阮靠乡遮，原来紧再走。阮靠乡的百姓就无这种担忧嘛。靠乡长表示，改善掩埋场的环境，已经争取到增加计划8000多万的经费，希望地渣占坑的问题会当让乡民较安心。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